大家好，赵丽颖出马，好戏加码，王一博起风，洛阳飘红。这段的日子里，恐怕铁粉们的眼睛根本就不够用的了，因为一双眼睛不仅要连轴去转，去捕捉稍纵即逝的线索，更要各式各样的暂停，或者说时不时的倒退，因为普通人肯定没有一目十行的真本事的，线索注定会丢三落四的。正所谓捡了西瓜丢了芝麻，这不，赵丽颖的谁是凶手刚刚就被有心人士们逮了个正着了，搞出了一个疑似侵权的大头佛出来了。因为有心的人士真的是做到了一针接一针的截屏式的找瑕疵的办案手法了。结果呢，功夫不负有心人，谁是凶手的凶手还没有揭示出来，谁是凶手的麻烦倒是添多了一桩了。我真的是服了那些看戏不看戏，专门去找麻烦的有心人士了。有这精力真的是去配合公安机关做个热衷于大海捞针的义务员警，该有多好呢？这些人当中同样也少不了那些专职在放大镜下找茬王一博的热心人士了。这个世界就是这样的了，宠爱的人眼里都是爱，仇恨的人眼里都是恨。如果您一路都在关注能量达人赵丽颖和王一博的话，您或许更加的期待他们能够开开心心的把握机会，奇妙的再续佳话，成功的野蛮得奖。那么热爱阳光和正能量的您，千万别忘了继续的点赞、鼓励、支持和示爱，并留下您满满的祝福和心愿。因为爱和陪伴永远都不是一句话，而是一份坚持和一个行动。我之前才说过，看谁是凶手一定要用 0.5 的慢速，或者说 0.75 的缓速。结果呢，话音未了就真的出事儿了。实在是令人想不到的是，继抄袭风波之后，谁是凶手又陷入到了另外一桩的侵权风波当中了。因为有好事者再次的通过放大镜发现出，谁是凶手在墙上所贴挂出的照片当中竟然有宋茜，而且这张照片还是10几年前的老图了。问题是新闻我左看右看上看下看，这张专业截屏出来的照片，那位传言之中的宋茜的女士，不是大黑镜完美的遮住了半边脸，就是只剩下一些黑头发的背影图了。至于说非法盈利、肖像侵权等等的指控，我只感觉到有点昏了。我只想说的是，谁是凶手也是树大招风啊！先是抄袭海报，跟着呢肖像侵权，再好的一部剧也扛不住这些没完没了、完全不在乎情节，只在乎找茬的花样的折腾了。客观的说，这部剧的剧情暂时能扛，演员们的演技也是纷纷的在线，就是剧组方似乎有意无意的留下了一些人为痕迹明显的悬疑小尾巴了，为热搜和热评留下了许多遐想和找茬的空间了。这种的操作决定可以让谁是凶手的热度继续的高涨，热闹非凡之余，但又依旧固执的带偏了整部剧的发展方向了。说白了，站在另外一个视角当中的话，就是赵丽颖上场之后已经完全站在了一个绝对的高度之上了，帮助谁是凶手在热度跟播放量上成功的碾压了对家了。因此有些对家实在是不甘心去仰望别人的，于是乎操起了诋毁别人的武器了，用挖坟找茬的方式搜索更多的黑材料，去行迂回贬损之实了。他说，这部由赵丽颖、董子健、肖央联袂主演的《谁是凶手》上线3天之后，剧情就变得越发扑朔迷离了。烧脑的剧情让5星的好评随之也增多了，而那些还没看剧就急着去刷屏的无良的黑屏，如今也是越来越尴尬的存在了。如果不是赵丽颖在第3集才出现的话，
不少吃瓜群众们的脑回路注定会让黑屏黑手们奸计得逞的。黑屏上直指赵丽颖的演技差、状态差，实际上呢，第3集才上线的这个赵丽颖不仅演技精湛，甚至所饰演的角色比以往的角色更加的出彩，引人入胜。如果说之前的赵丽颖所饰演的角色都是善良正义的各种小白兔、小白花之类的话，那么这次在《谁是凶手》当中，她所饰演的便是一朵腹黑无比无穷的黑色的莲花了。赵丽颖作为当红的顶级流量，演惯了古装言情剧，这次进入到了悬疑剧场当中，不可避免的要成为了大家伙密切关注的重点对象了。因为在这样的悬疑剧作当中，演员们想要塑造好角色的话，不可能再像以往那样单靠肢体动作或者说台词功底了，必须要通过放大的微表情和入戏的眼神杀等等的校验才行了。因此悬疑方面的大突破对于赵丽颖来说就是一个转型必备的大考验了。赵丽颖在剧情当中饰演了从小就被父亲抛弃的生活很不容易的沈宇，就是因为父亲的抛弃，让他对父亲的失踪抱有着执念。长大之后为此还特意专攻了难度不小的法医的专业，并成功的化身成为了心理医生，以便通过高效率的渠道去私底下查找出自己父亲的线索。而董子健所饰演的夏目，同样的，童年的时候看着自己信任的老师被人谋杀了，留下了一辈子的创伤阴影。根据目前剧中所给出的有限的线索，杀死了夏目老师的凶手，貌似跟沈宇的父亲有着脱不了关系的那一层联系。而肖央所饰演的刑警冷小兵，在夏目老师被谋杀的当时，曾与凶手对峙过，可惜因为他的懦弱与害怕，在有机会射杀凶手的情况之下，还是意外的放跑了凶手，以至于造成了自己同事的牺牲。这一种挥之不去的愧疚感一直都埋藏在他的心头，而且一晃就是17年了。于是乎，当他和来警察局报道的新鲜人夏目一起对案件继续展开追踪调查的时候，为此作为主角之一的沈宇最终站在了冷小兵和夏目的对立面上了。而且更加重要的是，大家伙同时间开启了眼神杀的高频的过电了。因此赵丽颖、肖央、董子健这3个人的对峙戏也就一举成为了谁是凶手拉分拉影评的高光的剧情了。在这出赵丽颖刚刚出场的第3集当中，观众期待已久的高光的剧情高光出现了。在宽敞明亮的心理咨询室当中，3个人因为一件复仇杀人案坐在了一起的那一刻，相当的带感。3个好戏之人的碰撞，让现场的气氛瞬时之间变得云迷雾锁了一般。且不论之后的剧情发展如何，这3个人的眼神杀走过场，绝对是《谁是凶手》这部剧演技高下的经典的一幕了。当时冷小兵怀疑肖华军杀人了，于是乎便和夏目来到了沈宇的咨询室。肖华军曾因被家暴的原因来到过沈宇的心理咨询室，因此沈宇也就自自然然成为了关键的线索所在了。结果呢，刚坐下来，这3个人的气氛就变得异常的古怪起来了。冷小兵问沈宇，以他对肖华军的了解，他会去哪儿躲起来了呢？会去家里面吗？有意思的是，话音未了，沈宇便脱口而出了2个字：不会。这种的蹊跷很值得玩味。冷小兵因此察觉出了沈宇和肖华军的关系不一般了。
即便年轻的夏目也同时察觉出了不对劲儿了。诡异的是，沈宇自己已经成功的引起了2个警察的怀疑，所以在面对面警察所投来的凌厉的眼神面前，他自己的眼神稍有闪躲之后，还是故作镇定的继续的说了下去。这里有很多让行家们烧脑的出彩的戏码，这是这3个人之间第一场的眼神杀对弈了。肖央那怀疑重重的眼神，以及董子健那云里雾里的眼神，还有赵丽颖那貌似慌张却又难以捕捉的眼神，在镜头有意无意的停顿之下，现场的气氛变得异常的诡异和紧张了。之后呢，随着几个问题聊下来，紧张的气氛值便被轻轻松松的拉到了极致了。冷小兵和夏目明显的发觉自己的眼神杀被这个异常淡定的心理医生的眼神杀给成功的挡杀了。剧里剧外的眼神杀真的是很有趣，很值得大家去玩味。剧里的冷小兵和夏目认定沈宇必定和萧华军有着某种的联系，于是乎吃瓜群众们的思路也都被带偏了。大家伙都会以为之后警方深入调查沈宇的话，注定会获得关键的线索的。结果呢，反了，反而这2个人被沈宇成功的牵着走了，成功的进入到了沈宇下的套路当中了。而冷小兵和夏目在沈宇看来明显就是来者不善的，尤其是在问到萧华军的事情的时候，沈宇堂而皇之的用上了医院有规定这个借口去搪塞过去了。但诡异的是，沈宇却明显的对夏目产生了兴趣。沈宇犀利的眼神背后，仿佛一下子就穿透了夏目的内心了，这让年轻的夏目难免被动紧张了起来，成为了下一个的猎物了。这一个的转折特别的有意思，值得大家慢慢的去推敲和琢磨。因为演员们的眼神杀需要情节上的带动，需要伏笔上的传递，谁是捕猎者，谁是被猎者，有时候就是眼神杀的置换当中了。悬疑的要引就在这儿了。当一种被叫做平铺直叙的桥段慢慢的流淌出来的时候，影评注定也是跟不上节奏的。于是乎，在之后的3集当中，沈宇的身份虽然逐渐的清晰的明朗了，但是却又更加的让人看不清他的套路了。不知道他之后会成为好人呢，还是成为坏人呢？说来说去都是眼神杀所做的碎了。沈宇的聪明和手段不是天生自带的，而是后天养成的。这个沈宇从小就懂得了如何为失踪的父亲去掩盖信息的，而他在长大之后更加懂得了各种的反侦查的技巧了。因此呢，普通的警察注定很难在眼神当中去读懂他，看透他的。值得一提的是，第5、第6集当中，剧情着重对沈宇的侦查能力进行了刻画与描述。通过仅仅半个小时的剧集，就把沈宇的腹黑的人设彻底的给立住了。这里面所涉及到的眼神杀同样的很出彩，因为沈宇为了确认夏目有心理上的问题，他佯装夏目的心理医生，找到了之前为夏目治疗的心理医生，仅仅是通过自己的目测观察，佯装去讨论病情案例以及各种套话套路，就能够让对方彻底的相信了他的身份了。眼神杀过硬的这个赵岭，把这段戏演得实在是沉浸，实在是过瘾，丝毫都看不出来他在刻意的伪装的痕迹。做戏与被做戏，眼神与眼神杀，一切都被他表现得如此的从容容，顺其自然。他的计划就是通过夏目以前的心理医生对夏目的病情有所了解，
而且心机满满的沈宇居然还让对方保密，以达到自己暗中调查这2个警察，同时间确保自己不走漏风声的完美的目的。有趣的是，在遇到自己的熟人的时候，他表现得从容不迫，可当他看到与冷小冰有过交集的熟人的时候，不期然当中他的眼神里面就闪过了可以察觉得到的一丝的慌张出来了，这甚至让观众也替他紧张了起来了。这种强大的心理代入感妥妥的都是影评的加分项了。而且他还为了深入调查夏目的过去，居然还伪装起了夏目的女朋友起来了。这种反客为主的反侦查的手法，把女主的聪明的程度推上了一个新的高度了。谁是凶手可以改名成为沈宇的逆袭了，或者说心理医生的逆袭了。不得不说，沈宇是个很难演的角色，因为他善于遇事不慌，淡定从容，甚至于懂得套中套，而且一切都玩得如此的滴水不漏，表现得如此的云淡风轻。只是稍有不慎，就会出现眼神空洞的冰山脸出来了。显然，这些反转、反转再反转的扑克脸造型，以及眼神杀的演技，赵丽颖的沈宇算是饰演到位了。更加挑战的是，赵丽颖所饰演的沈宇也不是从一而终的那种冷漠疏离感。当他在面对黑客胡叨叨的时候，在谈及父亲所留下的各种线索的时候，他的眼神又显得如此的亲和温良，因为他对胡叨叨又是那么的信任，非常非常信任的那种。真实的人物情绪，不同的表情转换，这个赵丽颖的一张一弛的写实的表现，完全没有让那些喜爱他的人失望1秒钟。侦查与反侦查，智商与反智商，有时候真的就在眼神之中可以读得出大量的信息和解密的元素出来了。在线的精彩就如同 FBI 的顶尖探员在隔空当中的现身说法一般了。厉害的是，这次作为主演的赵丽颖完全不需要设计过多的小动作去诠释自己的语言，而是通过足量的眼神杀，就足以让观众们看到了剧中人物的可信性和真实性了。可以说，赵丽颖的眼神杀魅力以及她背后那深藏多年的秘密，都在一步步的证明着赵丽颖发光惊艳的眼神演技了。不可否认，赵丽颖上线之后，线索变得更加的多了，剧情也变得更加的扑朔迷离了。赵丽颖的各种眼神杀简直渗透了剧情所需要的各个角落了。只要这种将细节诠释到底的眼神杀继续在3个人之间博弈下去的话，谁是凶手，就算编剧不能如意的圆场，也注定是一部值得反复推敲和玩味的悬疑的作品了。如果说赵丽颖的谁是凶手都被人用放大镜完美的抠出了一个宋茜出来的话，那么自带宋茜的风起洛阳照样也少不了这种遏制不住的关注的浪潮了。话说，被所谓的专业吐槽的营销大号密切关注的话，可见这部剧的配置还是属于精良有余，槽点依旧的。要不然这些营销大号靠什么继续营生下去的呢？说句实在话，黄轩的演技在王一博和宋茜的双星衬托之下，简直拿捏自如，眼神杀穿透纸背了。优秀的人挤到一块儿的话，台词功底眼神杀，节奏把控情感戏，就像能量场一样，彼此之间畅快过电，能量体反复交替了。这就为一些黑心大号的吐槽埋下了深深的伏笔了。为什么我会这么说呢？其实道理很简单，王一博的表现力哪怕是提升了不少，
然而呢，在实力派的戏精演员面前，光彩总会被部分的遮掩住了。尤其是两个人同一时间七情上面的时候，对比感注定会存在的。这对于王一博而言既是压力，其实也是动力，因为王一博的流量号召力实在是太大了。这种的号召力不仅助燃了这部剧的关注度，更让他自己成为了黑粉大号们集体吐槽的最大的动力和目标了。其实站在另外一个角度来看的话，一个人如果站得越高，扑面而来的风注定就会越大，这是自然而然的事情了。所以说王一博一路被黑，而且越来越多越来越黑，就是明晃晃的越走越高的标志性的体现了。娱乐圈对于顶流的评判通常都是自带滤镜的，从来都不心慈手软的。各方媒体各家大 V 更加会不惜余力的蹭流量刷底线的，因为王一博就是妥妥的热度的所在了。黄轩王一博的搭配不仅炒热了这部剧，也让黑心的大号们抓住了刷屏的各种的机会了，提升了拉踩的知名度了。因为不管王一博如何用力去诠释，如何鬼马去演绎，在戏骨黄轩的面前都能对比得出一种差距感出来的，寻找出一种话题感出来的。因此这种拉踩不断的妖风必定是王一博这段日子以来的常态了，更是跻身优质演员的必经之路了。不被吐槽的顶流不是演员的苗子，越走越高的这个王一博作为演员的道路才刚刚开始没几年，一路被吐槽只能说是一路被关注，一路被督促而已，更是一种逆向的动力所在了，只会让他越走越稳，越赶越快的。无论黄轩还是那个梁朝伟，毕竟王一博依旧是年轻，依旧有大把的空间和时间的。平庸就意味着失败，这句话一点都不假。对于风暴漩涡当中的王一博而言，风起洛阳最近所掀起的一拉一踩的魔幻的妖风当中，似乎反过来可以帮助到他坚定了信心，指明了方向。黑粉们仿佛化身成为了有趣的助燃剂了，成为了抬高的风向圈了。他们不会偃旗息鼓的，只会不断的鼓噪的。正如影评平台所给出的 7.0 分一样，风起洛阳所刮出来的如此大的风，居然只刮出了7成而已，着实让人含笑不已。毕竟到目前为止，这部剧已经点燃了很多人的热情度了，如同当年易烊千玺的《长安12时辰》一样，风起洛阳才播出了不到1/3，其热度就已经蹭的往上涨了。这部剧或许在力挽低迷的影视剧市场的同时，也已经足够具备了冲击黑马爆款的节奏了。而且呢，洛阳之子王一博的另外一个任务其实已经正式的完成了，您猜是什么呢？这部《风起洛阳》乃是一部超豪华大手笔的大制作，借着王一博的流量的东风、恢宏的场景搭建以及神秘的历史长河，各个重点都已经穿插上了让人眼花缭乱、目不暇接的文化推广当中去了。洛阳城在风起之后已经准备好了正式出圈了，这个王一博的小宇宙能量四射当中了。听到这，您开心吗？如果您深深的认同我今天所聊到的王炸姐姐的眼神杀以及王炸弟弟的乘风路，就特别的欢迎您大力的在评论区当中打入眼神杀加乘风路这几个字，因为这个年底已经注定变了色彩了，注定会更多的色彩了。当我们发现出更多王炸姐弟的变化的时候，来年似乎更加值得期待了，您说对不对呢？最后，您无论是喜爱赵丽颖还是喜欢王一博，或许
衷心的祝愿于匪夫妇王炸 CP 依然能够命格重聚，野蛮拿奖。都欢迎您大声的点个赞、鼓个励、加个油或者喝个彩，因为您的所有的爱心、鼓励和支持，既是给出去的无形的能量，同时也是接过来的无形的能量。这些无形的能量可以汇集成为流动的长河，成为了浇灌天地人间的最大的能量场。这种能量场川流不息，从地上到天上，从天上到人间，点亮了所有的黑夜，带来了全部的希望，更让施比受更加的有福了。赵丽颖、王一博都是活水流动的能量的输出体，您同样也是，您的爱和祝福更是汇集成江河的每日的小溪流。所以爱就请全心的爱到底，说就请大声的说出来。同样的，我也热烈的欢迎您继续的点赞、鼓励、订阅、转发和支持本频道，因为这里面有爱、有光也有盐。多谢您的一路的陪伴和宝贵的时间。